大家好，我是 Mary， 今天我们来做粒米炒鱼块。首先我们把鱼解冻了以后切成块，像这样子放在碗里，一会儿我们把它喂上。现在我们从 Costco 买来的这个什锦玉米粒儿，用微波炉微两分钟，然后拿出来待用。好，我们下面腌制鱼块。鱼块呢，放一匙的这个淀粉，再搁三分之一匙的这个盐，再搁点鸡精，再撒点白胡椒，再来这个一大匙的这个香油，再搁1.5大匙的这个水，这样子给它抓一抓，抓匀，把它喂上。下面我们呢来准备最后出锅时候勾的这个芡粉小料，用生粉1茶匙，然后呢加1茶匙的这个香油。再来点鸡精，我再加2大匙的水，把它和均匀，准备出锅的时候给它这个鱼肉勾芡。准备工作做好了，下面呢我们就把这个不粘锅放在大火上，用这个姜末和葱花蒜香把它给爆炒，然后把喂过的鱼片呢，迅速的放在锅里，这样子把它煸炒一下，大概7成熟，我们就把它拿出来。然后我们把锅里呢再放少许的这个油，把微波炉微好的这个玉米青豆放在锅里翻炒几下，然后放入这个。盐放1/3茶匙，糖也放1/3茶匙，再放少许的红辣椒，这样子把它煸炒。煸炒2分钟以后呢，我们把煸好的这个鱼粒儿放在锅里。煸炒2分钟以后呢，我们就把事先调好的生粉水，里头有鸡精有香油，然后倒进去，把它翻炒片刻，那么粒米炒鱼片就做好了。好，朋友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希望你喜欢，再见。